酒店里的蒜蓉粉丝虾相信大家都吃过，其实它的做法很简单。首先剪掉虾脚虾头，去掉泥袋和虾线，从背部切开，尾部不要切断。盘底铺上粉丝，像我这样摆上大虾。蒜末辣椒淋上热油，放生抽、蚝油、盐、白糖调味。搅匀后铺在大虾上，水开上锅蒸8分钟。放葱花，浇上热油，这样做的蒜蓉粉丝虾你喜欢吗？你们看我家的辣椒面安逸不？今年的新辣子做的辣椒面哈，搞点来吃不？安逸得很。你们看我家的辣椒面安逸不？今年的新辣子做的辣椒面哈，搞点来吃不？安逸得很。青椒肉丝想要炒的好吃，那可不是随便炒的，其实它的做法步骤很重要。首先里脊肉切小条，放盐、生抽、老抽、葱姜水，把肉丝抓拌到吸收全部水分，放一勺生粉抓匀上浆，再来一勺食用油锁住水分，油热下肉丝炒至七成熟盛出备用。另起锅蒜末爆香，放入青椒丝炒拌几下，再放点盐和炒肉丝的汤汁，继续炒至青椒断生，最后放入肉丝，少许鸡精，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啦。老乡们喜欢不？手工柴火糊辣椒面不辣不香，我来给你家煮一年的家务。有个粉丝说这个东西要卖200多，在我们云贵川哈，像这种煮来吃当炖吃，蘸这种糊海椒哈又香又嫩。现在吃海椒的高点就是的。香喷喷的烤鸡你喜欢吃吗？今天分享一个家庭版的做法，皮脆肉嫩又多汁。给一只老实巴交的鸡洗个热水澡，放葱姜、洋葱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摇鸡粉、花生油，里里外外涂抹均匀，腌制2个小时。锡纸上刷一层薄薄的油，放上腌好的鸡，烤箱180度，先烤40分钟，然后刷上一层蜂蜜水，四肢包上锡纸，再烤20分钟。赶紧收藏给家人做起来吧。每次我做这个马蹄肉卷都会多做一些，因为它真的很好吃。多一些三肥七瘦的梅头肉，马蹄不要切太碎，不然就没有口感了。再加一些香菇粒、虾米、葱花、盐、白糖、五香粉和一大勺红薯淀粉，搅拌成有粘性的状态。包肉卷要选用头层腐皮，把它剪成合适的大小，放上肉馅后对折两边，再卷成这样的长条状。一张腐皮大概能卷2-3条，然后上锅蒸，中火蒸15分钟。放凉后切成段，下锅半煎半炸，煎到八面金黄就可以了。外酥里嫩，真的非常好吃。每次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，我就会做这个小朋友都喜欢吃的马蹄蒸肉饼。树上摘的马蹄给它拍散剁碎，放入肉末中，放玉米、胡萝卜、生抽、蚝油、盐、白糖、淀粉，搅拌均匀，然后铺平在碗中，水开上锅蒸8分钟即可。这样做的马蹄蒸肉饼我家4个女儿都爱吃。现在越来越多的人都喜欢吃酸辣柠檬鸡爪，其实做起来呀特别简单。你看，剁好的鸡爪冷水下锅，加葱姜料酒煮15分钟，捞出来泡一下冰水会更加脆爽。然后放蒜末、小米辣、洋葱、几片柠檬、香菜和一把好吃的泰式风味汁，抓匀腌制2小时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样做的柠檬鸡爪酸辣爽口，越吃越想吃。很多人做的肉末茄子吃起来油特别多，其实多加这一步，做出来的茄子就不油腻了。切好的茄条撒上一层干淀粉，这样炸出来的茄子才不吸油。6层油温下锅炸2分钟就可以捞出了。碗中放生抽、老抽、陈醋、盐、白糖、淀粉，做个料汁。五花肉末炒至变色，放姜蒜辣椒，一勺豆瓣酱炒出红油，倒入炸好的茄子，淋上料汁，大火煮上2-3分钟，最后撒点葱花就可以了。阿哥，你们在吃什么？吃的鸡肉的吗？呀呀呀，你要说鸡肉，我首先好几年没有吃哦，我首先上你以前吃过，现在好吃上。
嘞。来嘛，当我吃嘛。今晚上给你吃过更多嘞，我家啥大锅菜三四个人吃嘛，你来咋吃的多多。我做梦也没有想到双皮奶做起来这么简单，吃不完的还可以拿去摆摊。锅中倒入一袋双皮奶粉，一盒纯牛奶，600毫升清水，搅拌均匀后小火烧开煮两分钟，然后倒入碗中，半个小时就自然凝固了。再放点别人喜欢吃的水果，奶香味十足的双皮奶就做好了。学会了跟我一起去摆摊吧。大鱼大肉吃腻了，做几道清淡的拿手菜，好吃又简单。青笋也叫莴笋，去皮斜刀切断，然后再切成菱形片，水开放勺盐和油，下入青笋和虾仁，烫10秒断生后立刻捞出放入冰水中投凉，这样口感更加脆嫩。油热蒜片爆香，放入青笋片，用大火翻炒出香味，加盐和鸡精调味，翻炒均匀后用少许水淀粉勾芡，再次翻炒均匀即可。你知道吗？不煎不炸，在家也能做出美味的鱼香茄子。切好的茄子撒点盐腌制10分钟，然后加清水洗干净，再挤干水分。五花肉末煸炒出油脂后，下姜蒜末和一包调好的鱼香汁。炒出红油后，放半碗清水，煮开后倒入茄子，再煮3分钟。然后水淀粉勾芡，撒点葱花就可以出锅装盘啦。记得今晚多煮点饭哟。孩子同学来家里必点的咖喱炒饭，每次都能吃上2-3碗。鲜姜鸡蛋液炒至半生不熟，倒入剩米饭炒至粒粒分明，然后下玉米、青豆、胡萝卜和虾仁，一勺好吃的咖喱炒饭酱，炒匀炒香后淋一圈生抽提色提味，最后放葱花增香，翻炒99下就可以出锅啦。酸汤鱼很多人都喜欢吃，但是做不出饭店的味道，其实一点也不难。你看，捡来的鱼片中放点葱姜水、盐、胡椒粉、蛋清、生粉，这是鱼片肉质滑嫩的关键。然后鱼骨两面煎香，放姜蒜辣椒炒出香味，再加入适量清水和一包牛骨熬制的酸汤料，其他任何调料都不用放了。煮开后放入你喜欢吃的蔬菜，烫熟捞出，垫在碗底，然后下鱼片，小火煮上30秒就可以了。你看是不是和煮泡面一样简单？我每次做烧麦都会多做一些放冰箱，孩子上学的时候蒸一蒸就可以当早餐了。首先下五花肉末煸炒出油脂，再放腊肠丁炒出香味，然后放玉米、青豆、胡萝卜、香菇，一勺生抽翻炒均匀，给食材入个底味。倒入提前蒸好的糯米饭，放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五香粉、鸡精、白糖，一碗泡香菇的水。糯米饭吸收了香菇水，晶莹剔透的，蒸出来又香又糯。饺子皮折一个你喜欢的花边，再把糯米饭捏成团放进饺子皮里，用虎口收紧捏成葫芦状。水开上锅蒸15分钟就可以了，这样做的烧麦香甜软糯，我家4个孩子都爱吃。如果你的孩子想吃蛋糕，不要再去外面买了，在家有个电饭煲就能做。首先碗中打入6个笨鸡蛋，用我的内力打散，倒入300克蛋糕专用粉和半碗清水，快速搅拌至白色酸奶状，再加入一勺食用油继续搅拌均匀。电饭锅底刷一层食用油防止糊底，倒入调好的面糊，扣盖按煮粥键或者蛋糕键就可以了。蓬松鲜软，家里有孩子的赶紧试试吧。